Hello， 亲爱的小伙伴，现在我已经怀孕28周加了哈。就这段时间上段时间，我小孩不是感冒了吗？也咳嗽，就是甲流了嘛，好像传染给我了。这几天，昨天晚上，开始就咳得很难受啊，喉咙特别的痒，然后今天呢就变成喉咙痛又咳嗽，感觉整个人都虚脱了。然后孕妇嘛，很多东西都那个药啊也不能吃，所以呢，今天就用一个土方法，煲那个血梨水来喝，连喝3天，应该差不多了哈。就是孕妇真的要特别的小心哦。然后切成一小块，用水，不用加冰糖哈，因为咳嗽的人，你再吃冰糖的话，它是甜的嘛，甜的话它会生痰。我用电饭锅来煮。有些朋友说不削皮会更好，但是不削皮我觉得，现在的食品不太放心。好，就这么多。这个血梨水今晚我喝了好几碗，感觉喉咙没那么痛了不？挺有效果的。晚上今天早上竟然下雨了哈，看来天气真的变凉了。前几天好热，还稍微凉一点，前几天热死了。前3天，3天前吧，我们家还开空调睡觉呢。哇，下雨了就舒服多了。今天是我喝血梨水的第3天了，终于呢都好了很多。因为怀孕嘛，所以呢很多东西呢不敢吃。然后呢，我就煮那个血梨水来喝，没想到呢，连喝3天哈，就是不加任何的糖，就是只加水和那个血梨。我买的是贡梨哈，就一直喝，拼命的上厕所。然后呢，没想到今天喉咙不怎么痛了哈，前几天喉咙痛的要死，痛的我都睡不着觉，而且还咳嗽，最重要是咳嗽。咳嗽的话，晚上是特别辛苦的哈。所以说呀，怀孕真的操碎了心，因为怀孕的话，你真的是那个药不敢乱吃，只能够用那个对胎儿没伤害的那些土方法，没想到还是可以的。这次因为小孩嘛，上段时间又发烧感冒，所以我感觉是他传染给我了哈。不过小孩子呢也好了，我也好的差不多了。在这个天气热冷忽然不定的情况下，大家一定要注意身体哈。特别是像我们这些比较容易受到侵害的群体，真的特别